小天，晚上请你吃火锅，咱不吃玉米了。咋了？跟女朋友吵架了？方副检察长，你为什么从来都没有说过，你和江婷是同班同学？有进步啊，遇到事情知道冷静、理智、客观了，也知道查我了。我只是想找到真相。你一直坚持他是谋杀，不是自卫，是因为你没有过节吗？你报复他，所以你一定要给他定罪，是这样吗？你凭什么认为我要给他定罪呢？如果不是我想的那样，你为什么要隐瞒呢？我没有刻意要给谁定罪，我跟你一样，就是想查到事情的真相。小芳回来了啊，张叔，哎，你有1年没回来了吧？啊，你爸妈天天念叨你。他们在家吧？哎，在家，哎，快点看看吧。那我回去了。哎，去。等一下啊，我马上就来。为解决农民实际生活困难，大中华小农村的各个户又有妈，闺女啊，你怎么从省城回来了？我调回来了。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啊，回来几天了？其实你也不说一声，真是有点忙。时间短就不吭声，时间长才回来住。你还把这儿当家呢？孩子好不容易回来，说这话干什么呀？爸，昨天有人说在前街看见你，我还不信，你都到家门口了。行了，菜少了，赶紧的，去买点肉回来。楼上都堆杂物了，没地方住了。快去！切，这老头子真是，别理他。哎呀，哎，你好像又瘦了，闺女啊。没有吧你？这衣服不合体了，我脱下来，我给你改。哎呦妈，这衣服不能改，它就是这样的。听我说，你爸爸给你做了几件新衣服，可好看了。在楼上你换上一件，这个脱下来，分分钟的事儿，我给你改好。哎呀，妈，快去！你别瞎改啊，妈。爸爸刚给你做了条新裙子，赶紧来试试。真的？啊，你看看我的？啊，前几天有个客人来做了这个裙子，我觉得样子挺好的，就偷偷的给你也做了一条，就是料子没人家的好。挺好的，你手艺最好。那赶紧试试。我看一眼。今天学校不是活动吗？就穿这条。班长，今天主持活动的裙子真好看。对，真好看。林渊，你怎么跟班长穿了同款啊？方林渊，
你穿这身衣服真好看。来，大家安静一下啊！这次期中考试数学成绩已经下来了，大家呢都是平稳发挥，考得都很不错。特别是方凌渊同学，满分150分，他考了128分。身为班长，我很惭愧啊，我就只考了120分，整整相差8分。向你学习，大家给他鼓个掌吧，恭喜他。比我们班长都高，他是不是作弊呀？对，作弊肯定是作弊。太土了！你学别人穿衣服，你算老几啊？啊？还敢瞪我？再瞪我，把你眼珠子给挖出来！来，为同学为友谊，干杯！干杯！你这个哥们儿，那还完没有？来，方凌渊，我跟你道怎么这老同学都不认识了？人家方凌渊呀，现在可是在市检察院工作，那可是咱们班的骄傲。我自罚一杯啊！可真厉害！我干了。凌渊，我儿子下半年就要上学了，我想把他送到省城去读书，不知道你这方面有没有认识人啊？学别人穿衣服啊，酸辣米线，赶紧吃啊！没吃饭呢。还敢提我妈啊？别打了，他要是跟老师说，就完了。你还敢碰我？大手大，再搞谁？江婷那会儿，老师最喜欢他了，就是他带头欺负人了。林呀，我们呀，可都是在背后说他就是老师的走狗。听说他杀的还是上一届的张远。我也听说了。你们没看那个方凌渊，今天转成那个样子，我真是服了。要不是为了我们家小宝上学的事儿，我能给他这个脸？哎，你刚才啊，你还真的说得出口？你帮过他什么呀？啊！我记得当年欺负人的时候，就你欺负的最凶。这哪是我呀？就方凌渊那个死脸，我理都懒得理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就那个方凌渊怎么了？方凌渊，好尴尬哦。再喝一杯！没事吧你？来，谢谢。同学聚会喝多了。没多。拿着。江婷是你们班同学吗？是啊，你谁啊？这是我的名片。雷律师，可以跟你们好好聊聊吗？
服还合身吧？挺合身的。什么时候做的？你也不大回来，你爸过一段时间就给你做一身，过一段时间就给你做一件，衣橱啊都堆满喽。我爸痛风怎么样了？哎呀，还能怎么样？天天让他少喝，他也听不进去，一到夜里面就喊疼哦。以前呢舍不得花钱，你的衣服啊都是你爸给你做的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有个客人送来一个名牌，你爸觉得挺好的，就照着那个样啊也给你做了一件，还多缝了一个兔子。哎妈，过去的事情不说了。我觉得我爸给我做的衣服挺好，比名牌都好。我去给你爸打个电话啊，看他还有多久。方爷，我衣服好了吗？啊，小李呀，你来了，你的衣服我改好了啊，这是我的闺女林渊，在省里上班。哦。没想到你家离我们玻璃工坊这么近，但怎么从来没见过你？正常。我上大学去省城上的，然后就在那儿工作，1年也回不来几趟，没见过正常。哦，也是。你们工作肯定忙啊。忙，一方面是忙，还有就是，你什么时候搬过来的？差不多10年了吧。我出狱以后找不到工作，就跟了现在的师傅学手艺。他在这边，我也就跟着搬来。10年。10年前，我大学也快毕业了。忙着思考。我比你高一届。我记着你那一年的题应该是事实3，甲乙实施入室盗窃和杀人后，殴打警方逃窜，谢某出于正义驾车追赶。甲乙为了防止谢某超车，就蛇形行驶，2公里后撞上了路中间的水泥隔离墩。谢某刹车不及，撞上了甲乙的车辆，导致重伤。这应该是你那年的题吧？好像是。你怎么答的？太久远了，有点忘了。想想，甲乙走蛇形，制造了不被允许的风险，属于危险行为。该行为也导致了这个结果，所以甲乙双方应该共同承担。错了吧？有些个案，行为人虽然制造了不被容许的危险，而且也引发了结果，但如果危险和结果之间不再构成要件的效力范畴内，那行为人就不必为结果负责。但我觉得，逃犯应该承担部分责任。我举个例子，如果贩毒给别人致其死亡，那要不要再另外成立过失致人死亡罪？如果妓女患有性病并明确地告知嫖客，但嫖客依旧瘫痪导致染病，那妓女要不要再另外成立伤害罪？这些行为都是嫖客和吸毒者能够自愿选择且自由负责的危险行为，属于自限风险。那具体到本案，谢某的重伤和甲乙的行为只存在条件的关系。谢某重伤主要是因为自己的驾驶不当、追尾所导致的，所以这个结果不应该由甲乙来承担。我记得这是那年的标准答案吧？你到现在都能背啊？
但现实的判罚要考虑的因素应该是更多的，是吧？当了检察官才知道，那些试题里的 A、B、C、D 甲、乙、丙、丁，再也不是我们假想的对象了，是一个个活生生的人。所以，我们办案子的时候，对案件中的这些人，绝对不能熟视无睹。你对法律很熟悉啊？高中的时候对法律很感兴趣。其实我毕业之前就拿到了你们大学的保送通知书。李沐风，你的快递来了。谢谢啊。曾经也想成为一名检察官，像你一样。你听没听过蜘蛛丝的故事？一个十恶不赦的罪人，因为救了一只蜘蛛，得到了逃离地狱的机会。佛祖放了一根蜘蛛丝下去，他便向上攀爬。但过程中他发现，其他的恶人也在向上攀爬，他担心会断，便大喊着让他们滚下去。佛祖看见了这一幕，便断了蜘蛛丝。这些人呢，也就再一次回到了地狱。凭什么一个人做尽坏事，只要做一点点好事，就能有改变命运的机会？你说呢？是啊，有些人一辈子也等不到一根蜘蛛丝。假如我的案子是一道主观题的话，你会怎么打？我是有罪还是无罪？我没关系，不用回答我。据此，依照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34条、第20条第2款之规定，判决如下：全体起立。被告人李沐风犯故意伤害罪，判处有期徒刑4年。是悬崖的等候，走过路口，跌撞中自由，命运的推板停不出来感受，孤单徘徊，夜深沉默，善良倔强，辗转中相守，冷暖尝过，身份如漩涡，谢谢。申诉什么案件09年的628案。09年，这不是14年前的案子吗？你是觉着14年太久，还是觉着14年前的案子不重要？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14年前的案子再申诉恐怕有点困难。无论是14年前还是现在，我都是正当防卫，都是受害者。我李沐风依法申诉。
这2天的情况啊，大家都看到了。段洪山检察官涉嫌杀人，这也导致了他过去办的许多案子都有人来申诉。这其中呢，就包括了628案的凶手李沐风。14年前的这起案子，发生在学校旁边的图书馆，轰动一时，相信各位还有印象。李沐风坚持认为段洪山的处理有误，所以啊，今天请大家来啊，谈谈自己的想法，看我们应该如何处理。我建议呢，举行一次公开听证，借此机会呢，给李沐风释法说理。这死者的父亲不仅举报段洪山，还上门复仇。这案子处理的……公开听证好啊，正好借着机会核查一下旧案吧。这听证会怎么能说开就开呢？14年前的案子，凶手服刑期满，都已经过了好多年了，是案子结论不清晰啊，还是过程有异议呢？是啊，到现在，段洪山杀人案都没个音儿呢。到时候法学专家、人民监督员全都得来。哎，我认为没必要。现在群众关注的焦点是14年前这个案子吗？徐检，你反对公开听证，那你有什么办法恢复民众对我们检察院的信心呢？我只是反对有必要为了这个已经结了的陈年旧案浪费时间吗？什么叫浪费时间？如果老百姓被误判，耽误了这么多年，就不叫浪费时间？龚检，我想说说我的想法。请。我认为628案的公开听证会一定要召开。虽然这个是14年前的案件，但是老五言人都记得在那一年那一天，在那个图书馆发生了什么事儿。而且这个案件的讨论度不亚于现在的任何一个案件。我们总是说要重塑大家对于检察院的信任，怎么重塑啊？召开这个听证会就是很好的机会。再说了，当事人既然已经提出了申诉，作为检察官，没有责任答疑解惑吗？你说呢，徐姐？好，事不宜迟，立刻通知案件的当事人和其他相关人员，邀请与案件没有利害关系的听证员，我们尽快召开公开听证会。方副检察长，这次的听证会就请你负责。好。你不应该来这儿。我就是想看看你的生活。
失望吗？这里暗的时候多，亮的时候少，我也只能点亮一盏小小的灯，时刻感到心惊胆战。这样的生活我们已经过了14年了，也是时候该做出改变了。我已经向检察院提起了申诉，应该过段时间就会召开听证会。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以前没有办法办到的事情，现在只会更难。我知道，但我想再试一次。我记得很多年前你就想要申诉，当时我也找过你。谁呀？梅章，是我，李沐风。我减刑了，所以就提前出来了。我想着还是应该来见一见你。所以出来以后也一直在找工作。因为有案底的原因，他们都觉得我是杀人犯，也没有人愿意听我解释，所以我只能来找你。只有你知道我不是杀人犯，所以我想求你，如果我申诉的话，你能不能帮帮我？你能不能帮帮我？我帮过你一次了，也救走了。对不起，现在说这句话是不是有点太晚了？没关系，我也能理解。如果那个时候见我，对你来讲也是一种伤害。那这一次听证会，有你在的话，翻盘的几率会大一些。当然了，这还是要尊重你的决定。要是失败了呢？那可能就是我们的归宿吧。李沐风申诉了，检察院决定明天就召开628图书馆杀人案的公开听证。申诉成功，李沐风要是赢了，你办的就是错案。没错，没错。
我总是这样，要强好胜的爬树，计划赶不上变化。我应付得了。包副检察长。哎，哎，姐，你还没走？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差不多了，明天8点准时开始。5名听证员、法学专家、律师、社区代表、人民调解员全部通知到位。我看到名单里有雷爽，他跟段洪山不是有利害关系吗？14年前，他是段主任的助理检察员，所以是案子的相关人员。行，忙吧。行。大家好，我是五原市人民检察院检察长龚平。五原市人民检察院今天在这里召开李沐风刑事申诉案件听证会，通过公开听证的方式，听取各方的意见，为本院依法公正办理刑事申诉案件提供参考。听证会现在开始。今天听证会的组成人员有：市院副检察长方凌渊，检察官助理刘少兰，书记员丁一，听证员5位，原该案件的公安侦查人员2位，申诉人李沐风，证人雷征，原承办助理检察员雷爽。还有628案原主办检察官段洪山。申诉人李沐风，这些参与听证的人员和你是否存在影响本案公正处理的利害关系？如果有这种利害关系的话，你可以申请回避。没有。好。李沐风刑事申诉公开听证会正式开始。先请大家看一下当年628案的庭审录像。被告人李沐风，你于2009年6月28日涉嫌持刀捅刺被害人周林，致其死亡。以上情况是否属实？当天我去到图书馆，看见周林正在对梅征进行侵犯，我为了阻止他的行为，所以就发生了这样的情况。
所以你和周林的打斗过程发生在图书馆，是不是？是。你和被害人周林身高、体型差不多，是不是？应该是差不多。所以如果你们两个打斗是赤手空拳，你是有机会打赢被害人周林的，是吗？我认为这个假设并不成立。我没有在学校打过架，在校外也没有过。而且当时那个情况，我不认为是相互斗殴，因为整个过程我都没有过还手或者过激的反应，都是他在一直殴打我，而且手里面还拿着武器。审判长，根据第30号证物显示，被告人李沐风所说，周林手中的武器是在图书馆门口随便捡起的一根棍子，不足以致死。但是被告人李沐风，他却动了刀。我之所以动刀，是因为我在被殴打的过程中，有一把刀突然掉在地上，我认为是从他的身上掉出来的，我怕他捡起刀来伤害我，所以我才抢先拿起那把刀进行挥刀。公安机关已经查明，案发当日，周林和你，还有现场的第3人梅征，都没有携带作案凶器到现场。根据现场的痕迹，作案凶器原本就是在图书馆里，属于图书管理员的水果刀，并误放置了一段时间。因为你们打斗撞倒书架而掉落。根据30号证物，被害人使用的武器是在图书馆门口随手捡起的木棍，硬度不高，不足以致命。但你却动了刀，超出了防卫限度。但是我没有想过要去伤害他，我就是想去保护自己。而且周林在学校经常打架，那种情况我根本是不可能打过他的。被告人李沐风，你刚才提到周林在学校经常打架，有谁可以证明？学校的同学应该都可以。有一次在学校食堂，我和李沐风坐在周林的后面，我听见周林跟别人说，说李沐风会不会看着比较随和，其实背地里有暴力倾向，是个变态。这句话我都听见了，李沐风他肯定也听见了。我想，李沐风可能就是从那个时候起记恨周林的吧。我成绩一般，老师就让李同学帮我补习功课。有一次补习到很晚，他就说他要送我回家，一直在后面跟着我，也不知道想干什么。还有，他经常去图书馆，我有一次在那里借书，看到他就站在书架那神神秘秘的，好像在藏什么。没过多久，周林就被杀了。我之所以送你回家，是因为老师觉得给你补课太晚了，他让我看着你到家以后，然后再。被告人注意控制情绪。申诉人李沐风，你的诉求是什么？重新审理，撤销对我的有罪判决。周林侵犯梅征，我上前阻止。在被他殴打的过程中，有一把刀掉落在地。我害怕他会持刀对我进行伤害的升级，所以进行反击，保护我自己的生命安全。这是明显的正当防卫。但段洪山检察官始终认定我为防卫过当，还在调查的过程中，因为我被政法大学保送的原因，怀疑我利用正当防卫的法条脱罪。这是错误的判断，也是无理的怀疑，对我的人生造成了恶劣的影响。可你的确杀了人，周林持棍，你持刀。段洪山检察官结合具体的情况，将你的行为认定为防卫过当，已经从轻量刑了。这不是轻重的问题，而是有罪和无罪的问题。即便是防卫过当，那也是一种罪行。我这辈子都会被人当作杀人犯来看待。请各位代入一下事前一般人的角度。
面对这种情况，你们会怎么办？难道面对生命危险的时候，我还要去拿捏自卫的分寸感？难道面对生命危险的时候，就只有犯罪和被杀两种选择吗？所以我坚持我是正当防卫，我无罪。14年前的案子究竟有没有问题，还需要多方采证。接下来我们问一问另一位当事人，证人梅征，你还记得他是谁吗？周玲，我忘不了。如你所说，你在图书馆遭到了周玲的骚扰，她要对你实施侵犯。在你大声呼救的时候，李沐风到达了现场。为了保护你，最终他在与周玲的争斗过程中刺杀了周玲，是这样吗？不是，确切的说，不完全是。那在校期间，周玲有没有骚扰过你？没有。你有没有怨恨或者怨烦过周玲？没有。她也没有殴打或者侵犯你的意图，对吗？没有。那你和周玲是什么关系？我和他是普通同学关系。他是个好人。其实一直以来，在威胁我的人，另有其人。当时我的头被按到书架上，他的脸就藏在那本书的后面。谁的脸？张元。你的意思是张元当时也在现场是吗？他一直在。真是贱的啊！有人吗？不觉得奇怪吗？奇怪什么？这已经过去2个多小时了，还没有轮到我。那只能说明现场已经是天翻地覆了。我认为他在说谎。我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实话。那为什么14年来你从来没有提过这件事？为什么现在要颠倒黑白？我没有颠倒黑白，我今天说的这一切才是真相。证人梅征，你能保证自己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实情吗？事情已经过去很多年了，大家都在说是我在勾引男人，是我让男人们争风吃醋，所以导致了今天这样的结果。但事实根本就不是这个样子，这些都是谣言，这些都是对我的诽谤。你有没有证据能够证明这一点？我带过来了，这是我上学的时候用的手机，里面还存着张元给我发的骚扰信息。师姐，张元，有什么事儿吗？生日快乐！这是我特意做给你的。谢谢啊。这个我不能收，
你现在已经高3了，应该把精力放在高考上。哎，学姐，你还记得那个单词吗 fragile。Fragile。这个单词嘛，它形容学姐的气质啊，特别贴切。美丽的、纤细的、脆弱的、易碎的。先暂时休会吧。这样啊，由于证人提供了新的证据，我们暂时休会，1小时后继续。都灭了，分工会暂时结束了，1个小时后继续。你不饿吗？肠胃不好，吃不下。你是不是以为快结束了？恰恰相反，这会是一场持久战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目的。你又不在现场，一句话也听不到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李沐风之所以提起申诉，是为了摘掉杀人犯的名头。公检同意这场公开听证，是为了让老百姓安心。方凌渊支持这场听证，是为了还原事实的真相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小算盘。我想问问，为什么？那个14年前的目击证人，他有什么计划？他被这个谣言已经困住了14年了。他今天愿意来参加这场听证会，旧事重提，就是已经做好了准备，要在五岩市所有的人面前清洗谣言。我已经做了14年的荡妇了，谣言该结束了。我要把自己洗干净。那我呢？
伴或许有用，只愿此刻风和世界能带走你的迷雾，我依然在你左右，像星光守着夜空，曾想靠近，怕太过用力，让你更难平静，不去打扰你的沉默，只紧紧守候。